刚刚都把他给一直在帮我卖唱片，都没有机会给他唱一首。他是马来西亚的阿基卡，唱这首马来西亚的阿基卡的招牌歌《喵问的吉他》来，帕托马多雷吉雷来加唱一首，来宾要求的啊，还有很多兄弟今天都来捧场啊。Thank you.